哇，国产 AI 又上大分了呀！注意看，这是2年前老美做的 AI 视频，这是刚刚国产 AI 做的，一对比惊掉下巴啊！国产 AI 这进步直接飞跃几个宇宙啊！画面流畅，清晰度直接爆表，你看就算人物摇头晃脑，胡茬也能梳得一清二楚。更离谱的是，这个 AI 神器还能给视频加音效，仔细听。这缩面的声音让人隔着屏幕都流口水啊！这就是 Vidu 刚推出的 QE 视频模型，直接把 AI 视频天花板给炸穿了啊！还有更炸裂的 ，Vidu 新上线的 AI 音效，配合首尾真声视频，就算你不会 3D， 没学过 AE， 也能轻松做出这种高清带音效的 3D 动画，比如。音效不仅超级冷静，还很治愈。以前做这种3D 动画不是建模难，就是渲染复杂，小白想都不敢想。现在 Vidu 直接把门槛干碎，小白动动手指，一天出几十个视频都随随便便的事儿。你还能精准调节音效的时长和节奏，甚至叠加多段音效，拖拖拽拽几下就搞定。悄悄提一嘴，现在也可以白 P 哦。还有这刀光剑影的打斗场景，飙车爆炸，甚至夸张的面部表情，个个都丝滑流畅。AI 把高清视频和逼真音效做视频，妥妥原地起飞。最良心的就是用 Vidu 做1080p 视频，每秒成本差不多才同行的1/10哦，性价比高的感人呢。流量低峰时段还能让你敞开了免费白 P，就说连史密斯都吃上了国产大碗面，朋友你还不赶紧呢？